YOB.开始好，那个我要讲的是 HYOB，HYOB 是什么呢？不是 host your own black track， 我们是要演习。好，也不是超级久。好，你到底在讲什么？就是 have your own body。 好，如果你没有看过的话，现在让你看一下。<笑>好，接下来啊，另外一位，这位他现在在加拿大那边放，然后就说你看不清楚，我帮你画一条线，OK？非常清楚，因为他的见证点在哪里？<笑>有。然后另外他现在在做很多新创公司，新创公司举手一下。 好，非常多啊！<笑>你看，新创公司都说啊，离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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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是真实案例 ，OK？ 好，就变这样。<笑>好，那不是，然后说看你吃这样，然后是不是？我们健身不能吃这样，啊，吃这样好了，不也不行，很多是拉面，因为社长正在那里。好，那其实每天看你吃水煮餐，看起来就是这样，你的人生非常乏味。不过过了5个月以后，你就会提职，剩下12年就很大鼓掌叫。 黑人挖底，黑人挖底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在训练的一个 channel， 然后你们有一个 campaign， 然后你们会记录所有的，你可以找到教练资讯，然后饮食资讯，我们 open source 的精神，在这里是 open source 的精神，然后告诉你要怎么变成这样，好，然后我们可以你要团购器材啊，然后喝高蛋白什么都没有问题，大家来那个 黑人挖底，然后 欢迎加入，非常快，好，剩下1分钟，然后大家就这样。<笑> 其实不要这么说。Facebook 是直播吗？啊，没有，就这样，谢谢大家。然后 QR code 可以继续扫一下，这是我们公司的，欢迎大家加入。